这个就可以回家了，所以尽量坚持到最后一分钟，好不好？不要轻易放弃。好，来第一批的同学有问题吗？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就要直接开始喽。好，没有异议哈。好，没有异议，我们就准备开始五分钟的 snatch。 好，来，请你准备 ，Ready，Go。 最后三十秒，加油，快要结束了，最辛苦就最后这一段了，加油。
30秒钟，坚持住哦，最后5秒钟，3、2、1，结束，落地。的同学要准备咯，然后就你刚刚考试的位置，最后一个考试的项目5分钟的 snatch， 每30秒换手，然后把你今天前面学到的细节尽量把它呈现出来，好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要准备开始咯。好，来5分钟的 snatch， 请你准备 ，Ready。尽量不要有二次推出现哦。5秒保护你的话，就是在3、2。
我们放假是休息哦。 最后三，继续啊，二一，快手，最后一分钟了。